你这准备修什么呢？这刚才花了10来块钱收2件旧工具，我看还能拯救拯救我。你看人家这工具用的，都磨出原色啊！这儿原先是红漆，看见没？啊，一直以前是红的啊。啊，你看用的光溜的，你看。说明啥？说明好用呗。啊，好用，这都是铝壳的嘛。可见用的时间太长了，研究研究吧。发现跟咱家这个不一样啊！你看这儿，咱们这个换片这儿有个锁死的，它这个没有啊。那看看从哪儿卸呀？那不可能硬拆吧？这个片不卸下来，我连试都不敢试。我找着机关了，但是咱们没那个专业工具，薄一点的扳子卡进去。要不说嘛，磨刀不误砍柴工，你没有合适的工具。翻了半天找了几个这啊，有点太小，穿不进去。现在就想大海捞针呢。哎呀，找着了，这个应该差不多吧？又一个，现翻现用，试一试。行。哎呀，功夫不负有心人啊！哎，看着没？下来了，哎呀，终于下来了。有工具就是这么简单，刚才哼哧半天都不管用。陈年老灰，这回能试试转不转了？这鼓捣了这么半天，才刚刚开始啊！这是。这个开始很艰难呢。我去，动静不太对，这儿坏了，齿轮坏了应该是。找几个旧角磨机，看有合适的头没，给它换上。你这是把存货都拿出来了？找了好几个，是不是有点小？这个锁指的也坏了，这有点大呀，拆下来试试。就这个成色功能看着还行，看哪个最合适就换哪个。其实别说这几个啊，就你今天说的这个啊，颜值还是最高的，觉得。你看人家这个壳还是铝的，你看包括后来这几个都是塑料的，壳都是塑料的。要我说它颜值最高嘛，所以说很有修它的必要啊。啊，这个彻底不行了，这儿坏了。我还说这个螺丝没下来，怎么就下来了？直接断开了。里头没啥问题。这都是啥了？都成块了，感觉。尺寸合适吗？这个倒是合适，但这个也没有那按钮了。拆这个，这个更脏。哎呀，人家这个是一体的。要不说你这机型不一样，里边的东西的构造也绝对不一样。这咋办呀？这个又啥呀？也是齿轮的问题。找了这几个，坏的坏，不合适的不合适。尴尬。你这库存都用不上啊。用不上，只能用那一个凑合。多拆几个，多几个选择，结果选择不了。行了，就匹配它了。这个有按键，这个没按键，这俩不像坏。这回真成了拼凑凑。就这个按键，一按就卡住了，看见？不行，老铁们，这么拆那么拆，没有合适的，攒不起来。别看咱们家这个零件配件多，合适的真没有几个。不是没几个，就是这个型号太特别了，像那几个都是基本上通用的，是吧？放着当配件。本来它是主角，结果现在成配角了。还想拯救它，结果拿出来这么多配件，没一个跟它合适的。行，不合适就算了。